18号凌晨1点，马来西亚马六甲海峡发生了一起沉船意外。一艘满载着97位印尼非法劳工的木船，从马来西亚要返回印尼参加斋戒，途中沉没，造成有62人获救，9个人死亡，26人下落不明。马来西亚政府已经出动100多位军警人员进行搜救，8升的慈济志工也前往拘留所探望，送来毛毯以及一些生活用品。沉船事件是发生在18号凌晨1点，马六甲海峡有96名印尼非法劳工搭上小木船，要从马来西亚返乡回印尼过斋戒月，却不幸沉没。马来西亚动员军警100多人进行搜救，距离出事地点约42公里远的马来西亚8升支会也立刻成立急难勘灾小组，前往探视30名被扣留在直洛邦利马加朗警察局的非法劳工，并且送上包括毛毯以及生活用品等物资。放的是毛毯啊，还有那个日用品啊，就一条毛巾，然后还有牙刷、牙膏，还有这个2条面包这样，还有一瓶水这样，给他们是基本的那个用品来的啦。两位慈济志工获得允许，随同印尼驻马大使进入拘留所关怀获救的非法劳工。其中一个年轻人，我只是这样子轻轻地关怀他，他眼泪就流下来，他只是说了一句我很想家，我要回家。志工以长龙接力方式将物资送进，印尼驻马大使赫尔曼也协助发放，并且再次感谢慈济的援助。Yang membantu orang-orang dengan tulus ya, dengan baik ya, dan saya terharu.除了获救的非法劳工，也前往事发现场关怀搜救人员，并且进一步了解后续可协助的事项。大爱新闻肖丽娟、戴辉达，马来西亚报道。